们一向都是在做善的事业，爱的奉献，所以我觉得协会跟协会之间其实是可以互相联络，互相合作的，彼此之间呢也是互相帮忙，他们在做第一线，我们来做后线，然后呢就是我们来帮他们募款，所有的弱势团体很多社福单位都在为他们做事情，这个就像拼图一样，拼图呢有大拼图小拼图，也有碎碎的拼图，少了我们这一块拼图不完整，但是呢有了我们，我想这个理念也能够让整体更加的完整美好，这应该就是中华许愿在过去六年来慢慢走出来的一条路，一种心得，一种感受。